近日笔者接到一个紧急求助个案，客户已向银行申请按揭，迟迟未有回复，但上会期临近，所以极为担心。客户买入单位价钱约为1050万元，打算申请五成按揭，供款年期30年，他月入8万元。只看表面资料，似乎获批按揭是毫无难度。不过原来客户是自雇人士，自己开设公司，他有税单但没有粮单，亦没有强积金供款证明。他曾尝试透过网上寻求其他转介公司协助，可惜得不到具体的解决方法，只得到了一些银行职员的卡片，建议他逐一联络向银行职员查询，结果亦只有一间银行愿意接受他的按揭申请。他等了接近3个星期都毫无消息，故此开始担心，然后就寻求我们协助。当了解他的个案后，由于他没有粮单及强积金供款证明，而且是一间独资无限公司，其实只有数间银行会接受这类按揭申请，如客户要快速又顺利批出按揭，我们建议他要立即做银行自动转账出粮，至少要取得1个月的自动转账出粮记录。他听从建议，结果在2个星期后便能批出按揭，按揭息率为 2.65%， 按揭年期30年，按揭成数 50%， 贷款额525万元及有贷款额 0.5% 的银行现金回赠。客户更表示，他早前申请的银行至今仍未批出按揭，足足等了接近2个月，